注意看，当加拿大选手帕杜拉尤以1套10分完美的动作拿到全场最高分后，此时除了中国观众，几乎所有人都认为中国队将因此痛失冠军。因为就在刚刚，中国小将张景在比赛中出现了重大失误，就当所有人都认为冠军已经尘埃落定时，我们的另一名小将刘婷婷站了出来。这是2018年世界体操锦标赛女子平衡木决赛现场，这次比赛代表中国参赛的选手分别是来自广东、湛江的刘婷婷和上海的张景。而他们此次面临最大的冠军争夺对手则是来自美国的西蒙拜尔斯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拜尔斯虽然身高仅仅 1.45米，但她的实力却是极其强悍。2013年至2016年间斩获10金、2银2铜，一度被美国媒体称为体操天才少女。因此，中国小将本次比赛的压力也是不言而喻。那么，中国小将能否顶住巨大压力，为中国队拿下这枚宝贵的金牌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比赛开始，率先出场的是来自中国的张景。交换腿截环，后手翻，下摆成，纵目起坐。 小翻，直立后空翻，接了，太可惜了。张景后空翻时重心不稳，掉下了平衡木。好在并没有受伤，还能继续比赛。挺身前空翻，纵分跳，劈叉截环跳，单腿立转360低于水平。 或许是压力太大，张景竟然再次出现了失误。不过好在他秉持着不到最后一刻永不放弃的精神，再次站上平衡木继续比赛。第二次掉下气息，但是依然还是需要把后半程去完成。小翻，1.08下。最终张景成功完成比赛，但是因为出现了2次失误，只拿到了11.50分。接下来出场的是美国选手拜尔斯。蹲转。 180度，这是最难的蹲转动作。前团180，有个大晃。小翻拉拉提，拉拉提。 踢腿跳转体180，躯体后空翻，前屈，有一小跳，挺身前空翻，纵分跳。 小翻，团身旋下。拜尔斯整体完成还不错，但是动作衔接还是略有瑕疵，几次差点跌落平衡木。最终裁判给出 13.60分。紧接着出场的是加拿大选手帕杜拉尤，还是要蹲转。现在这个蹲转1080度，通过世锦赛的单项决赛看到，已经有多位选手可以掌握了。交换腿截环。 漂亮，全部连起来了3个动作，这是3个技巧的直接的连接。跳步要注意，开腿必须要达到180度，也就是到直线。挺身前空翻，纵分跳，后手翻。舞蹈是包括转体和跳步。 技巧直接连接3个则3个以上才有连接加分，相当好。帕杜拉尤犹如一匹黑马，整套动作十分完美，裁判也是毫不吝啬的给出了14.10分的高分，直接反超了美国天才少女。此时中国队夺冠的压力给到了预赛第8的刘婷婷，而面对对手的高分成绩，刘婷婷并没有感到害怕，而是眼神坚定的站上了平衡木。D组的上法。
后手翻，然后抱横木，前手翻，前团，结环腿劈腿跳，劈叉结环跳，交换腿结环，后手翻，拧身前空翻，纵木大背弓，立展360，侧空翻，劈腿跳，往下，顶住！刘婷婷太争气了。在数万国人的注视下，刘婷婷顶住了巨大压力，完美发挥。整套动作完成的行云流水，完美的结束了这场比赛，最终拿到了 14.533 分的成绩，成功为祖国增添了一枚宝贵的金牌。看完比赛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大家踊跃评论。